列王纪上第八章一节，那时所罗门将以色列的长老、甲各支派的首领、甲以色列的族长，召集到耶路撒冷，要将耶和华的约柜对大卫城，就是锡安运上来。二节，以他念月，就是七月，伫这前。以色列人拢聚集到所罗门王遐，以色列的长老拢来，祭司就扛约柜，祭司甲利未人将耶和华的约柜运上来，佮将会幕、甲会幕一切圣的器具拢带上来。五节，所罗门王甲聚集到伊遐的以色列全会众，三甲伫约柜前献牛羊做祭事，祭甲袂算得。这是将耶和华的约柜扛入内殿，就是祭献所，下伫两个基路伯的室下。七节，基路伯天开室，伫约柜的顶面压嵌约柜，甲扛柜的扛。这个扛真长，扛的尾伫内殿前的圣所通看去，伫殿外却袂当看去。直到今仔日要伫遐。九节，约柜内。只有两块石板，就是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后，耶和华甲因立约的时，摩西伫何烈山所下的。这个以外，并无别项物。十节，这是对圣所出来的时，有魂充满耶和华的殿，地到这时袂当徛伫服侍，因为耶和华的荣光充满殿。十二节，迄时所罗门讲，耶和华勿讲。伊要点伫黑黑暗暗的所在，我已经起座殿，做你徛起的所在，做你永远住的所在。王越当面为以色列会众祝福，以色列会众就拢徛起来。十五节，所罗门讲，耶和华以色列的神是应当而乐的，因为伊亲嘴对我老爸大卫所应允的，也亲手成就啦。十六节，伊讲。自从我带我的百姓以色列出埃及以来，我毋捌伫以色列各支派中建一个城，起奠予我的名伫遐，独独建大卫治理我的百姓以色列。十七节，所罗门讲，我的老爸大卫心内有意思，要为耶和华以色列神的名起奠。耶和华却对我的老爸大卫讲，你有意思，要为我的名起奠。这个意思真好，独独你唔通起电，有你所生的囝要为我的命起电。二十节，现在耶和华成就伊所应允的话，予我续接我的老爸大卫坐以色列的国位，搁为耶和华以色列的神的命起电。我也伫遐为约柜预备一所在，约柜内有耶和华的约。就是伊带咱列祖出埃及地的时，甲因所立的约。二二节，所罗门当以色列会众徛伫耶和华的坛前，仰天举手讲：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啊，伫天顶伫地下，无有神通比你的。你对迄个尽心行伫你的面前的仆人，守约施慈爱，对你仆人我老爸大卫所应允的话。现在应验，你亲嘴应允，亲手成就，照今仔日的款。第五节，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啊，你所应允，你仆人我老爸大卫的话，讲你的子孙若谨慎家己的行为，在我的面前行事亲像你所行的一样，就永无煞坐以色列的国位。现在求你应验这个话。以色列的神啊，求你成就对你仆人我老爸大卫所应允的话。第七节，神真正徛起伫地上吗？看天甲天顶的天，尚且无够乎你徛起的，何况我所起的这间殿呢？第八节，只有求耶和华我的神垂听仆人的祷告祈求。阿落来听仆人今仔日伫你诶面前会祈祷呼吁，愿你日暝看过即个殿，就是你应允立做你诶名徛起诶所在，
求你垂听仆人往这所在祈祷的话。三十节，你的仆人甲你的百姓以色列往这所在祈祷的时，求你伫天里你徛起的所在来垂听，听起的时就赦免。三十一节，人若得罪厝边，有人甲伊咒诅，伊若来这间殿，伫你的坛前咒诅，求你伫天里垂听，判断你的仆人，定歹人有罪，照伊所行的报应伫伊的头壳；定义人有理，照伊的义来赏赐伊。三十三节，你的百姓以色列若得罪你，败伫仇敌的面前，搁背恩你，承认你的名，伫这间殿里祈求祷告，求你伫天顶垂听，来赦免你的百姓以色列的罪，予因倒来你赐予因列祖的地。三十五节，你的百姓因为得罪你，你刑罚因，予天关闭无落雨。因若往这所在祈祷，承认你的名，离开因的罪，求你伫天里垂听，赦免你仆人以色列百姓的罪，将所得行的好路指教因。搁落雨伫你的地，就是你赐予你百姓作业的地。三十七节，国内若有饥荒、瘟疫、孤大、朽烂、践踏、草莓，还是有受到侵犯境内围困遐个城，无论拄到啥物灾厄、破病，你的百姓以色列，也是正人，也是一人，家己知有罪，往这间殿举手。无论困求啥物，祈祷啥物，求你伫天里，你徛起个所在，垂听来赦免。你是知人个心个，要照各人所行个款待因。只有你知世间人个心，予因伫你赐予阮列祖个地上，即世人敬畏你。四十一节，论到毋是属你百姓以色列个外邦人，为着你个名，对远远个所在来个。因听人论讲你的大名，甲大关联的手，甲伸出来的手骨，往这间殿祈祷，求你伫天里，你徛起的所在垂听，照外邦人所恳求的来行，予天下万百姓拢捌你的名，敬畏你，亲像你的百姓以色列一样，搁予因在我所起的这间殿是称着你名的。四十四节。你的百姓若奉你的差遣，无论去什么所在，甲受得交战，用耶和华所敬的城，甲我为着你的名所起的殿来祈祷，求你伫天里来垂听因的祈祷恳求，予因得胜。四十六节，你的百姓若得罪你，世上无有无犯罪的人，你对因生气，将因交予受得。掠到受敌的地，迄是远，迄是近。因那地所掠去的地，想着罪来，回心转意，恳求你讲：阮有罪，阮有悖逆，阮有做歹。四十八节，因那地掠去的地，尽心尽性归服你，搁用家己的地，就是你赐予因列祖的地，甲你所敬的城。以及我为着你的名所起的殿来祈祷，求你伫天里，你所徛起的所在，垂听因的祷告恳求，为因伸冤，饶赦得罪你的百姓，赦免因一切的过犯，予因伫掠因的人的面前得到怜悯。五十一节，因为因是你的百姓，你的产业是你对埃及带出来脱离天的路的。愿你的眼睛看顾仆人，听你的百姓以色列的恳求，无论什么事，向你恳求，愿你垂听。五十三节，主耶和华，你将因对地上万百姓中间分别出来，做你的产业，是照你带阮一列祖出埃及的时，托你的仆人摩西所应允的话。五十四节，所罗门伫耶和华的坛前。脚头有跪地，五天举手，在耶和华的面前祈祷恳求，已经明白，就起来徛地，大声为以色列全会众祝福，讲耶和华是应当而乐的，
因为伊照一切所应允的，赐平安予伊的百姓以色列人。既然托伊的仆人摩西应允赐福的话，一句拢无落空。57节，愿耶和华咱的神甲咱同在，亲像甲咱一日做同在一样，无离开咱，无放下咱，予咱的心归向伊。遵行伊的道路，接受伊吩咐咱一日做的诫命、律例、典章。59节，我伫耶和华的面前祈求的这话，愿耶和华咱的神日夜垂念，逐日为伊的仆人佮伊的百姓以色列伸冤，予地上的万百姓拢知，独独耶和华是神，并无别的神。61节。所以恁得按耶和华咱的神存诚实的心，遵行伊的律例，接受伊的诫命，亲像今仔日的款。62节，王甲以色列众百姓三角伫耶和华的面前献祭。所罗门按耶和华献平安祭，用牛22000只，羊12000只。安尼，王甲以色列众百姓为耶和华的殿行献殿的礼。64节，当迄日王因为耶和华殿前的重担伤细，未用我伫遐祭烧祭、素祭、甲平安祭、精神的自由，就将耶和华殿前的场所分别做成，伫遐献烧祭、素祭、甲平安祭、精神的自由。65节，迄时所罗门甲以色列众人，就是对哈马口直到埃及小河，所有以色列人拢聚集成做大会，伫耶和华咱的神的面前守祭7日，过7日，共14日。66节，第8日，王差众百姓去，因拢为王祝福，因为看起耶和华对伊的仆人大卫，甲伊的百姓以色列所施一切的恩惠，就拢心内欢喜快乐。大家倒去家己的厝。